上流社会跨越阶层。今天就是龙腾凤鸣争霸赛了，做麻雀还是金丝雀，就看今晚了。我现在都紧张的手心冒汗。一群 low 货，姐姐的票可是实实在在的码好了，今晚就能知道是谁笑到最后了。嘚瑟吧你就，到时候成了半路开香槟，我就笑死。是啊，不到最后一刻，谁也不知道谁能笑到最后。你起个什么劲？这里边最没实力的就属你了。今天在座的各位都有可能是最后一次见面了，大家都体面点。到这个份上了，还有必要针锋相对吗？梦梦说得好，上顶楼的会是我们中的任何一个，不管是谁，我们都应该衷心的祝福。只希望顶楼的世界真的如传闻那般美好。还在那发什么呆呢？决定命运的比赛，还不好好收拾一下自己。来啦！尊敬的各位来宾，欢迎各位来到天上派对。龙腾凤鸣争霸赛是这里1年1度才有的特殊活动，只有达到一定的消费等级，才会获得邀请函前来参加。我们对每一位来宾都抱有感恩之心，祝大家今晚玩得开心。怎么样？什么时候买的新衣服？这质感，花不少吧？赵太上次送我的，他应该是知道马上争霸赛了。你们上了顶楼可千万别忘了我。放心吧，都在这了。哎呦，搞得人家都想哭了。走吧，最后一次在3楼表演了。都加把劲，灯光师准备。感谢几位带来的性感舞蹈，今夜注定是不平凡的一夜。究竟冠军会花落谁家呢？接下来就有请各位贵宾的表现了。我知道你肯定没玩够，要看着他从高处摔下来吧。你为什么不觉得我是真的喜欢上了呢？因为我们两个留的都是资本的血，没有阵线，只有利益。今晚好好享受吧，名利权贵的滋味。稳了，只要等这老不死的开口就行了。感谢杨总为露西送出66票，露西暂时领先。感谢赵总为李雪送出120票，恭祝赵总奥利奥五大财小财，天天记，一顺百顺，发发发！李雪，今天就让你开心一下，毕竟以后的日子可是处在水深火热之中了。这些人都觉得我只是个破富二代，财政大权不在我这。今天我就让你们看看我的实力。感谢景公子为梦梦送出来的99票，真是一个浪漫的数字。这个李雪上次给我的提议真是让我不少赚，重点上个会员也能让赵太知道我在这，正好上顶楼让我看看你身上还有什么惊喜。感谢花蕾吴总为李雪送出50票，累计消费100个，跻身黑金会员。接下来由我为大家公布结果。安娜10票，露西75票，兔兔30票，梦梦119票，李雪188票，荣获第一。接下来有请花魁出场，为其颁奖。早就听说过这顶楼花魁是人间绝色，真的有点意思啊，还能看见。我靠，他妈的还戴个面具，吓死了！我刚刚还以为是半人半狐，怎么还戴个面具啊？为了打造神秘感，勾起某些人面具下的欲望。好吧，恭喜，谢谢。本次比赛前3名将被调至顶楼，分别是李雪、梦梦、露西。感谢今晚各位的参与。撤吧。第一次这么累，快，我要喝水。呢？你这一点也不冰啊？有没有冰箱啊？我去，哪来这么大冰箱啊？你说呢？赵太送的。哪有男人送女人冰箱的？这是东芝大白岛 Pro， 占地不足半平米，超高颜值，还可以弹射开门。冷藏里有公子给你准备的惊喜，其他果蔬给你放在了超大幅便携空间，水果、蔬菜啥的都能放，还能自动制冰。之前赵总听说你喜欢喝冰的，特意选了这款送给你。替我谢谢赵总。你活不起了是吧？我说这几天怎么天天背着我跟人聊天，原来他妈是撬我墙角啊！你少跟我叫唤。他跟你结婚了吗？法律上的妻子是你吗？一口一个撬墙角，
你当小三还当出优越感了？你他妈少跟我装！你就是看我手机拿到联系方式，如何呢？那又怎？你有的我也有，而且我比你更卖力。你自己抓不住，就别怪别人抢走。听没听过一句话？能被抢走的东西就不是你的东西，懂？